马来西亚慈济仁医会跨国到了缅甸进行2天义诊行动，仅仅20位的医护成员在客难场地环境看诊了2000多人，还抽空前往了病重的居民家中网诊，甚至呢连义诊前的场地布置都是亲力亲为。当然钱永远赚不完，我们要舍下一切才可以得到一些。就是带着这份舍得的心，廖静辉一个月前才刚从柬埔寨义诊回来，马不停蹄又参加了这次的缅甸义诊。我们做义诊的时候拿到那个正能量，正能量很多的时候每个人都很好，那个磁场就不一样。想要在付出中得到正能量的还有潘强华医师，2天的义诊内心有深刻感触。虽然我把我的诊所关了4天，虽然少了一些收入，但是这份满足感是无法以金钱来衡量的。这次由大马仁医团队组成的跨国义诊队，虽然成员不多，但服务周全。除了定点看诊，他们也下乡网诊。其中陈嘉欣还是忍着自身的病痛来参加的。因为我现在是有风湿病跟骨刺，因为走久了或者站久了会。整个脚会痛，然后会麻，就担心可能将来就走不到。啊，比如说，骨打背的，克里的，多个克里的米巴的骨背的啵，那一个天嘛是的，米达组的嘞。短短2天，这群大马医护不仅得充当总务，负责义诊场地的布置，还得发挥专长，呵护病患的健康，但他们都不说累。只因心里的满足取代了这份辛苦。大爱新闻真善美之工李玲红苏记忆红慈鹤缅甸报道。